想要来台湾寻求庇护的12名香港反送中抗争者，其中有10个人昨天遭到了中国法院判刑，审判的过程完全不对外公开。所以呢，今天台湾有多个公民团体就在立法院外面联合召开记者会，他们呼吁台湾政府要加强声援香港的政策。香港人被认罪，台湾原港要 upgrade。反送中事件后，香港人权持续倒退，12名想来台寻求庇护的抗争者就有10位遭到中国法院判刑，台湾的公民团体出面声援，实质戒严状态现在哦，然后呢，当然他就是滥捕滥诉、严刑峻法、选择性办案。公民团体认为12港人案的审判过程是秘密黑箱作业，不对外公开审判过程，拒绝家属委任律师，外国使节跟国际媒体也都不能进去听审。行政院应该至少每年一次针对香港的民主人权状况做出评估报告，而且必须要依照这个评估报告来拟定因应对策。明年公民团体要联合提出港澳条例第60条之一的香港人权及民主条款修法，呼吁政府超前部署，强化撑香港的对策。华视新闻卢俊鹏、冠霖台北报道。